大家好，我是麦。我们这一集我呢是彷徨夜灵，那么呢是起点型的，来戏法空间跟鬼火，然后诅咒跟分担痛楚来恶心对手。不然他的进化型黑夜魔灵就是为了带进化起始啦。那我们就直接先首发啦，然后第二次出高进，因为高进速度也是很慢的。那万一空间没了，我们还是可以靠速疾来打倒对手。这只就是一样慢速的帝王拿波，可以打对手的特工宝可梦还蛮多的哦。第一只金光花，那我们彷徨夜灵就先开空间了，它是气球的，只打剧毒了啊，好像不是很舒服哎、欸。空间开完就直接诅咒。哇，还有尖刺防守，什么都是这种的。不过我们诅咒还是可以造诅啦。那么黄血啦，感觉可以先分担痛楚，把血量拉一点回来。我们分一下，他应该是打不死我啦，我们有进化其实很硬。OK， 95滴，然后撒毒里，完完全全就是起点型的，感觉他毒灵会撒满，撒两层，我们直接换上呆咳嗽啦。那我们被剧毒扣蛮多血的啦，该下场了。毒灵消失不见，以毒攻毒啊，继续撒。而且我们最后一次的帝王拿波也是不怕毒啦，所以其实没什么差。那这边，哎呦，怎么还有一滴啊？那我们就打诡计好了啦，反正他不换人，他也是会被诅咒死。那换人了，我们也是赚一次诡计。换了下去啊，不想送掉金光花，很贪。好，延时距离，我们速度是比延时距离还要快的啦。那这边空间刚好复原了，好险。那我们就精神强练吧，因为有机会降特防。黄血而已啊，炎炎。炎炎不是很痛啦，他这里感觉是会打守住欸。那我们就再贪一次诡计，因为他如果不打守住，我们打过去他也是要死啊。所以不是守住，不然就是换人，不然就是送掉了。那我们再打一次诡计，肯定是没问题的。好，先知至少出发了，但是没有用，是守住没有错。那么高进是有机会要穿山咯，两次的轨迹很舒服欸，四阶特工。他这个血量肯定是顶不住我们的招式啦，直接开射，除非他想拼守住啊，连续守住，那几率很低啊，微乎其微。速疾触发了，但是这里没触发也是比他快的，感觉这个运气是要先留着比较好。临时巨灵倒地，没有连续守住，这里还没进黄血，还可以啊。那我们速度是比金光花还要慢啊，所以待会是速疾最好是要触发一下，打必备武器好了，怕他换上魔幻假面喵啊。先刺防守，但我这里是没有触发速疾跟先刺之爪的，好险，好险他没有直接打过来，拜托一下啦，触发一下吧，不然很不妙呢。这个血量剩77滴而已了，来，再来一次，速疾，没了，力量宝石，高进倒了。
完了，该触发的时候没触发，不该触发的时候触发了。那么换上彷徨夜里了，再上来开空间。我们很硬啊，他应该是收不掉我们。空间开完之后，用鬼火把它收掉吧，不然我们也没有技能。好，坚持防守。殊不知我们是开空间啊，那我们就用拿包，待会比较舒服啊。怎么用鬼火了？鬼火可以中吧？撑住了，像待会，哎呦，五滴，像待会可以用那个分担痛楚，再把血线拉回来。完了，不行，他是在富豪啊，我们没有技能可以按的，因为变化技能打不了他，只能随便按一招了。自我再生，竟然是自我再生的，好险！他不是诡计那一种的，不然就被他多用一次诡计，很亏。又往那包，可以。我们特防很高啊，加上我们是突击背心，我们先打水炮过去吧，因为他太精化还在啊，我有点怕他是什么太精飞行之类的，先把太精地面扣着。可以，水炮中了，刚好一般，按球，超级痒。那我们这边就直接太金爆发了，太金地面太金爆发，这里就不可能再用太金化了。这样就成功收掉赛富豪了，真感谢指教了。这场一样先上彷徨夜灵，然后一样出我们高进吧。高进在空间下可强的咧，最后一只好像是可以出帝王拿波诶，就是两只特工宝可梦都能打，然后也可以打古界爆。第一只天蝎王，巨毒宝珠，那我们就一样直接开空间超他车了，巨毒。但是没有中，可以。其实我也可以先打鬼火，让他的毒疗废了。好像鬼火好一点，我也无所谓啦，他这回一点点应该是没关系。我们就直接诅咒开组，剧毒中了，可惜了。要是连两回合没中，就血海喽。那我们就开始分担痛楚了，把血量回回来，拉一点回来，然后再看要不要换人。如果是搞不好他会换人啊，那更舒服。我们直接分担到满血的，可以很赚，直接分得爽爽。五道雄狮。回到120了，因为其实彷徨夜灵很硬，但是它的血量其实蛮少的。那我们就先打一次的鬼火了，让它灼伤，它打我们就变得更痒。水流连打是会要害没有错，但是。还是会因为灼伤伤害变低啦，超级痒，好舒服、喔。踢三下，但血扣超少，还是要继续分呐。看一下我们的空间还有几回合吧，一回合，那我们继续分好了，分完之后再开空间，然后就可以送掉彷徨夜灵了，又换下了。
没事啊，反正谁上来，我们分担都是赚。可以，再换一个血量还不错的80滴。不过我们被剧毒真的是很亏，越扣越多。要是没剧毒的话，感觉彷徨夜林一穿三都不是问题耶。那我们就开出最后一次的空间啦。那差不多44滴会被毒死哎。好，守住。但其实他直接打过来，我们也不会死啊。他地震视野收不掉我们，所以其实他也没得选。但他可能可以打替身啊，还是他没有替身？我们换上帝王拿波啊，我们的冰系技能打他是4倍，看他要不要用太精化了。蛮多天蝎王是太晶水的，那其实我也蛮怕他打我地震，所以我们也缴个太晶地面。没有，他也没有用太晶化，那我们就直接秒掉嘞。五道雄狮上来，他的水系技能打我变成2倍，不过他本来近身战打我就是2倍了啦，那我们就换上高进吧。他现在灼伤，我相信打过来肯定也不是很痛。水流连打 ，OK， 很痒。三分之一都不到哎、欸，而且我们的空间还在，所以我们就算不触发速疾，也是比他先行动啊。那我们打毒系技能就好了，因为我怕他最后一只是古剑包，他如果换上古剑包来联防就麻烦了。直接必备武器也是可以收掉这个血量的五道雄狮啊。触击没触发，没关系，可以。哇，这样很赚，空间还在。古剑豹估计是打不赢我们了。他的太清化还在啊，而且有可能是皮带，没关系，我们一样打喷射火焰， 10% 的机会让他烧伤。完了，怎么突袭？倒了，要害。但是没要害打我们2倍，好像也是会死啦，不妙了，完蛋，空间没了。我们帝王拿波刚好是太晶地面啦，被冰系打2倍，只能赌他冰柱坠机没中，或是是讲究系列了。太晶殿，那就算我们没有用太晶地面，被太晶殿爆发打到也是打2倍啦。冰柱坠机中了，死了，撑不住，倒地。啊，冰柱坠机还有机会 miss 啊，太晶爆发就没机会了，所以太晶地面还比较有机会赢。